什么是慢性咳嗽？刘蕊，西安市第4医院呼吸科副主任医师。慢性咳嗽实际上是有一个严格的规定的，我们把咳嗽呢分为急性咳嗽、亚急性咳嗽和慢性咳嗽。如果咳嗽的时间在3周以内，我们叫做急性咳嗽。那这样的疾病多是一些急性的感染引起的，比如说急性的支气管炎啊这样的问题。那么亚急性的咳嗽呢是在3到8周，也就是说有可能前面的急性疾病迁延不愈就会引起一些亚急性咳嗽。但是慢性的咳嗽呢，它原因就非常多了。首先它是8周以上，也就是2个月以上的咳嗽总是不好，叫慢性咳嗽。慢性咳嗽我们还有一本专业的书就叫慢性咳嗽，讲了非常非常多的内容。那如果本身是有慢性的呼吸道的疾病的话，那肯定是会引起慢性的咳嗽的。那还有一些其他的疾病，我举几个例子，因为我们是在全国做了调查，那么它排名前几位的分别是咳嗽变异性哮喘、上气道咳嗽综合症，还有就是胃食道反流。我需要跟大家说的就是胃食道反流这个疾病，可能有些人会觉得我胃上的疾病，就是消化道的疾病，怎么还会引起肺上的问题呢？实际上是因为你长期的反复的反流，那么这个胃酸，因为胃酸的 pH 值非常低啊，它和咽部的这个 pH 值是不一样的，所以它反流到嗓子的时候会引起嗓子的改变，那么使得它 pH 值发生变化，就会反复的咳嗽，这个也是要注意。专家提示：一、慢性咳嗽有严格规定，咳嗽分为急性咳嗽、亚急性咳嗽和慢性咳嗽。二、本身有慢性呼吸道的疾病会引起慢性的咳嗽、慢性呼吸道。三、慢性呼吸道的疾病还会引起咳嗽变异性哮喘、上气道咳嗽综合征，还有胃食道反流。